房车户外做饭踩的坑，不注意会把车炸了，你敢相信？这个就是今天我和小颖哥的晚餐，和小颖哥在云南吃的最后一顿餐，跟大家分享一些户外做饭的注意事项。这些血泪教训，姐妹答应我一定要看完，特别是第3条，好多人没注意，害了自己的宠物遭殃。这3条你只要是自驾游就一定用得上。第一，雷区，选错地点等于玩火自焚。别小看这一点，我曾在枯草边上烤肉，火星子瞬间点燃野草，差点酿成大祸。庆祝一下，明天要回家了。记住，如果是在野生营地，一定要远离树林、枯草、帐篷生火做饭，哪怕是房车营地，也最好是在营地指定的区域。第二，食材保鲜才是地狱级的难度。高温天里，牛排放户外3小时就发臭，特别是像在云南这样四季如春的地方，一定要注意。我的食材是用密封袋分装好，储存在冰箱里的。如果你是床车的话，建议带一个车载冰箱。要炸一炸哈。会炸哦。我走远一点，我远一点。另外就是先吃保质期短的，我经常食材买多了忘记，一清理就有一堆放坏的，简直浪费钱。这是免费的吗？免费的，云南省的免费。整个云南省摩托车免费高速。全中国对摩托车最友好的就是我们云南省。哎呦，这个还不知道了。现在我聪明了，经得起放的往冰箱里放，经不起放的放外面。家人们，你们踩过哪些食材的翻车现场呢？鱼的香味出来了。这个柴火炉特别好。鱼的他是很辛苦的，他会做菜，他水电路都是 OK 的。在工程师证呀，3天干到拉萨。3天到拉萨，天哪，什么概念呢？本来我准备走了，他来了我不走了。最后，户外做饭一定要做好清洁与卫生，要及时清理现场，将垃圾装入垃圾袋，带到有垃圾桶的地方统一处理，保持环境整洁。对炊具和餐具进行清洁，擦干后妥善放存。一方面爱护环境，人人有责；另一方面是防止食物的残渣吸引野生动物或者是微生物围攻你的房车。我有一次清理不注意，漏了几个鸡骨头，1个多小时就引来了一堆蚂蚁。关键是我家小蛋糕还捡来吃，所以这个细节真的要注意。这些保密细节，我是用2年将近1000多顿户外做饭的经历换来的。点关注，评论区说一下你还想了解什么，仙姐为你分享更多的真实房车生活、自驾游的经历。